这个其实有一些问题啊，就是文化到底是什么？这个是值得讨论的。什么是文化？比如说我个人，比如说讲说你那个《长恨歌》谁会背啊？我就会背，你会不会背？那我以前会背。就是这样。我的意思是说，看个人功力了。有的人他在中学的时候他下的功夫多一点，他就多涉猎了一些。不是讲说每个人来了这里就没有文化根基，还是有的。这是我个人的看法。看个人的那个家长，他在你小学的时候，他们什么是文化？说的是文化。对，要不我们反正闲的也是闲着，大家有没有什么？大家互相东西是瞎聊一下。这个历史嘛，然后你的这个族，中华民族，这个以前历代来出了些什么高名师，还是他的讲话啊、著作，英雄人物就是好像从王侯将相啊，什么孔子、孟子也算是，对不对？朱子whatever 啦，就庄子了，什么什么，是吧？再加上他的历史，民族是文化，然后历史 ，OK， 历史是文化，然后思想是文化，思想是文化 ，OK， 好，还有没有别的意见？应该可以说是跟 culture 有关，就是等于说是 culture influence，就是把这个家庭的比率把它变成以国家一样，以家庭式来。对，这社会制度也是文化，社会组织方式、政治也是文化。像这个中国，像这位先生刚才说的，这个中国非常重要的一个特点叫家国同构，就是把家的结构扩展到国，就是家国同构，是中国很特殊的一个地方。请问你这个说什么叫导论？导的意思是？这本书是别人写的，它就叫导论。我是说他为什么要导论呢？他不是把说中国文化史讲。因为是这样的，因为这个钱穆先生当年自己也说过，他说呢，他曾经想写一本完整的中国文化史，但是一直没有机会，就把他以前关于中国文化史这个 topic 的一些文章连在一起。结集，因为它还不是一部完整的文化史，所以它叫文化史导论。这个时间大概是在47年左右，他写了一篇序言，说是希望以后有机会能够专门再就这个问题再重新写一部文化史，所以当时叫导论。但是一直到90年他去世的时候，他也没有写这个文化史。但是呢，他的遗孀胡美琪在1995年的时候，在香港有个座谈会，纪念钱穆百年诞辰的座谈会上，曾经说钱穆在临去世的1-2年里，曾经有过这个想法，说是再把《文化史导论》这部书重写一遍，但是也就是想法而已因为他很快就过世了，因为他那个时候眼睛已经瞎了。所以你看钱穆的全集里面专门有一册叫《晚学盲言》，就是说他那个时候眼睛已经瞎了写的一些文字。对，他1895年出生的，对。这个1995年他这个还有没有人？这个我看 Larry 刚才好像对文化这个什么是文化？文科的那一堆，他们别的都很少。文科那一堆文史哲都是文化。对，大学里面文科的专业基本上。文史哲都是文化 ，OK， 是的，还有什么意见？什么是文化？就是那个 character set 很重要，他别的国它 character set 它是用那个语言的方式，可中文它是以笔画的方式。文字也是文化。就是说，放言怎么样都可以。文字也是文化。语言和文字都是文化。其实我一直觉得 Larry 会说另外一个point，就是宗教也是文化。宗教也是。对，宗教。让你说。因为这个介绍一下 ，Larry 这个是佛教徒，他是信佛的，所以我以为他会 raise 这个 point。那请问这个我们讲说儒学的就儒家思想那个天地君亲师这个价值观跟佛教有没有冲突？有冲突吗？对，就是说佛教徒他也相信有这个天地君亲师这个观念。佛法不单就是这样。OK， 那我觉得要不我们开始吧，我们要不要把门给关一半吧，至少。其
实文化这个概念呢，很多人有不同的理解。这个你们去看任何一本关于文化或者文化史的书，它第一章基本上都会给你介绍什么是文化，什么，但是每个人的定义都会有区别。然后如果你看钱穆这本书，它里面说的，他理解的，就是至少他在写这本书的时候，或者说写这个序言的时候，他说的什么是文化？他说文化是一般和文明很相似，文明啊就是 civilization。然后他说文化和文明的区别是什么呢？就是他的理解的文化和文明的区别。他说文化是内在的，偏向于精神、思想这些东西，而文明呢是更偏向于物质，偏向于这种生产方式啊、生产资料啊这些东西。当然了，这是他的一种说法，不一定就是唯一的答案。但是你了解他对文化的定义，就知道他的一些论点的出发点是什么。好，我们这个现在进入正题啊。对了，有一个现在人到的差不多了，问一下大家有没有人读过这本书？哦，没有读过。有没有读过类似的书，就是关于中国文化史的？也没有。那希望你们这个，希望你们这个听了这一次之后，这个以后再有别人问你同样的问题，你可以很 confident 的跟他说，我读过，我了解，我知道。然后别人跟你谈论这个 topic， 你也说，哎，这个我也知道，跟你聊几句。这本书啊，这个我在这个文宣资料里面基本上也提到过，就是这一本书的来历啊，它基本上是40年代初，大概是40年到44年、43年之间，他在一本杂志上发表了一系列的文章。这本杂志叫《思想与时代》，现在可能基本看不到了，也没有多少人提。但是这本杂志在40年代初，其实是后面有很多重量级的学者是一起办的，比如说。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贺林他，贺林是著名的哲学家，然后他的女儿这个曾经是清华大学的党委书记，北京清华大学，然后这个还有朱光潜啊，也是这个创办者之一，张英林好像也是，所以这个《思想与时代》这本书，这个杂志其实当时是一群学者办的啊，然后这个时间呢是在我刚才说的40年代初啊，然后是国史大纲，大家都知道钱穆这个人有一本很著名的书叫做《国史大纲》，对吧？有没有人读过国史大纲？有人读过，不愧是北大的，北大的这个北大才读过国史大纲。1学期、2学期，这个念这本修这本课要几学期啊？我不知道，没有，我是当课外书读。OK。国史大纲当年一开始的时候，其实就是北大的教材，是北大钱穆30年代就在一直到37年之前都是在北大历史系，这个当时他教这个通史，这其中还有一些故事，他为什么教北大通史？因为当时实际上傅斯年是不同意办通史的，就是说教什么通史，要教就教断代史，但通史是没有道理的，傅斯年认为。然后这个钱穆强烈坚持，同时另一方面呢，是因为这个找不到，因为你要教通史，你必须要教每一个朝代都要找一个人来教，在行政上很难够统筹，非常难。你说你中国那么多朝代，你找10几个教授来讲一门课，非常难统筹，教授都很忙的，而且那些教授都不是一个学校的，有清华的、北大的，有别的学校的，所以这个最后钱穆就教了通史，然后他把那些教材一直到西南联大后面他也继续教通史，就在39年这本书已经国史大纲已经成稿了然后这个40年左右的时候成书的。当时他这个书有一篇序言很长，大家我没带那个国史大纲序言很长，那篇序言首先是发在报纸上的，当时西南联大的这个学生因为去买这个序言的那个报纸，把那个报摊买空了，一时洛阳纸贵。然后大家都知道有著名的中国近代的一个史学家叫陈寅恪，陈寅恪曾经评论说他这本书且不说，就这个序言就是近世一篇大文章，就是说近年来少有的一篇大文章，说这个序言都写得很好。然后后来这个是用文言文写的还是白话？文言文，是吗？文言文。这半文半白吧，半文半白。那更不得了。他们那个年代的人写文言文，跟我们写白话文的感觉是一样。是。
然后这本书呢，我们这个不要再讲了，因为这本书也非常重要，这个没有时间，它这有很多故事在后面这本书。然后我们再谈到我们这个《中国文化史导论》这本书这本书是48年首先于上海中正书局出版的，48年首先出版。然后这个在1995年，香港有个纪念这个钱穆100年诞辰的这个研讨会，然后钱穆在香港娶的老婆，在香港娶的老婆曾经是他学生胡美琪也发言的时候，他说这个《国史大纲》跟《中国文化史导论》这2本书是宾士是钱穆的士，是宾士晚年渴望能尽早介绍给大陆青年的书。就是至少如果他这句话我们觉得是真实的话，那么至少在钱穆自己看来，在他晚年看来，这2本书都是值得，至少能够表达他个人的思想观点的。这就是再就是向大家介绍一下，同样叫做中国文化史的某些书这个大家如果想要进一步了解这个领域，可以看一看。这2本基本上都是大陆的教材，比如说左边这一本是也是北大的教材，吴小如主编的，然后几个青年教师编的中国文化史纲要，我大概是10几年前读大学的时候看到过。然后右边这本《中国文化概论》是90年代初这个教育部组织编的这个虽然是什么张启之、方克利主编放在这里，这2个在国内都是很有名的这个哲学，方岱年是个哲学家，方克利也是类似的领域，但他们2个其实没有写任何东西在这本书里面这就是组织编写的，一堆人组织编写的，大概是93年。这2本书千万不要读，绝对浪费时间千万不要读。因为这2本书我都翻过，我这里有一本，这个就是右边这本左边这本我买不到了因为我10几年前见到过，后来不知道扔哪去了，我后来回大陆再买已经买不到了。千万不要读，你们如果想要了解一下这个不要读的书是什么样，你们可以看一看可以看一看，千万不要读。浪费时间，人的时间是很有限的，时间是一种稀缺资源，不要浪费在没有意义的书上。左边这边也不需要读全是典章制度名物，没有任何意义，看了不会有长进的。右边这边你看一下就知道，一点人情味都没有，像机械一样，没有必要。不是我的意思说是什么方式让你觉得它不适合你？你可以看一看。不是我意思说是因为它完全是截录某一段。我可能时间有点限制我，到时候。因为一般人在选书的时候，他并不了解，他只是看着书名他就买了。再就是这3本是可以读的，我们这里3本都有其实写中国文化史呢，有不同的写法，有2种很基本的写法，一种就是按照专题来写，比如说政治、宗教、伦理，这个文字这些，像刚才提到的所有这些方面，一个一个纵向的topic 来讲。再一个就是按照历史的顺序来讲，比如说先秦，甚至夏商周3代，然后秦汉、魏晋，这个隋唐宋元明清这样讲，这是2种最主要的组织方式。比如说这个梁漱溟的这本书，梁漱溟也是民国时期非常有名的人，这个 Larry 如果信佛的应该知道他，对吧？他是由佛入儒的一个人他的这本《中国文化要义》，我这里也有，也算是名著，这本是名著写的也不错。但是呢，我个人觉得这本书呢，时代性太强，就是今天在读呢，有些东西可能有点隔，而且收获不会那么大，所以大家可以看一看这本书的风格这本是可值得读，但是就是可能是说不是那么就性价比不是那么高，在今天来看当然了，你如果是专门是为了研究梁漱溟本人的思想，那是可以那是可以再就是这个柳诒真的《中国文化史》，这是很早的一本书。柳诒真也是一个很著名的人，他48年当选过这个中央研究院的院士但是他不是因为历史当选的，他是最后是据说报这个院士的时候他是历史科，但是后来评的时候虽然当选了，他不是历史科，他是文学科的院士所以他历史
历史上的贡献就是你可以从这个小的细节可以看到，它历史上的贡献其实不算是最第一阶级的那种贡献啊。他这本书也值得读，但他这本书的组织方式呢，主要是纵向的，就是按照历史的顺序一点点，这很厚的3大本，它这也是中国最早的中国文学史这一类的书籍啊，但是我对这本书的批评呢，就是它的史实啊，其实不如钱穆的这本宝册子的史实来的深刻啊，大家有空可以看一看，这有3本，这是这本书。再就这本《中国文化概论》啊，是台湾一个教授写的，叫韦正通，我这也有。这本书是我15年前读的一本书，我从国内专门把它带过来了。我今天后来最近因为要讲这个 topic， 我专门把这本书又读了一遍，啊，的确是不错。这本书这本书我只推荐大家读啊，这本书是除了钱穆这本书之外，我推荐大家可以读一读的第2本书啊，它是纵向的专题的一个论的啊，它是大概是60年代末的时候写的一本书啊，给大学生写的教材。再有这一本，这个里面没有写啊，这是13年的一本书，叫做《Early China: A Social and Cultural History》啊，叫早期中国一个社会学与文化的历史啊。这本书呢是13年出的，剑桥出版社出的，是以一个汉学的视角来考虑中国文化史的。它基本上所有的传世的文本文献全都不用，就是什么四书五经呐、13经呐，全都丢掉，我不管。假设你们都不存在，我只看出土的文物，比如说青铜器上的铭文、经文啊、甲骨文啊、考古发现、人类学的这个研究啊，还有这个碳十四的年代判定这些东西来看，就是完全是科学化的一种方式啊，所以这本书也是非常有价值的，至少它的真实性，就是说科学性要比很多这个要好一点。大家如果有兴趣，这是第3本可以读的啊，就是基本上就这3本啊都在这里，就是一本是这个60年代的这本专题形式的这种排列的，一本是钱穆这个40年代写的这本导论，再就是13年的这个李峰啊，哥伦比亚大学的教授啊，李峰的这个考古学的这本文化史都可以，这3本都可以读，其他的都不要。我很有兴趣，最后这一本，它是不是一种反传统的方式去研究中国？这不算很传统，因为这个汉学领域里面研究中国上古都是这么研究的。可是它是避除了一些儒学或者是四书五经的这种思维不算说新也新，它是一种批判性的，说不新也不新。为什么呢？因为胡适这个在1920年代回国的时候，从美国留学回国的时候，当时就说，中国什么5000年历史全都一把丢掉，全部都不算，只有2000年。啊，只有2000年。然后等到安阳殷墟出来了，他说好，安阳殷墟的考古成果出来了，我们说中国有3000年历史，其他的全部不算。你看前。